2025年2月，伊朗公开展示了他们的最新航母，改装时长2年半的沙迪德·巴盖里号。从外观上看，这艘所谓的航母看上去还挺像样的，虽然迷你了点，但中小型航母上的滑跃甲板、升降机、舰桥等位置都清晰可见。网上许多人因此将其称为伊朗的第一艘国产航母。那么，伊朗的这艘所谓的国产航母到底有没有航母的能力呢？它的真实战力如何？我们今天就来看看伊朗的这艘新航母背后的故事。大家都知道，造航母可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美国一艘航母的价格就抵得上伊朗1/5的外汇储备，但伊朗的这艘新航母其实没花多少钱，因为它是从商船改装过来的。实际上，从2020年前后，伊朗就在不断地将大型商船改装成军舰。首先，我们来看看马克兰号，这是伊朗海军第一艘也是唯一一艘远征移动基地舰。根据多方信息证实，这艘马克兰号远征舰是从一艘阿夫拉型油轮改装来的。所谓的阿夫拉型油轮也叫运费型船，其核心的设计目标是做到运输成本与运费的最佳平衡点。通俗点说，就是把运费压到最低。载重量一般在8到10万吨，因为要往各地运输石油，因此对全球各地的港口和兵区都具有良好的适应性。马克兰号的前身最早于2009年建造于日本横须贺，算起来也有10几年的建龄了。其总长229米，船体最宽处42米。载重量10万05千吨，总吨位5万多吨。根据银行的一些资料，这艘船当时的价格大约为3000万美元。虽说好像不算便宜，但是比起正经的军舰来说，已经是白菜价了。不仅如此，这种二手船的转让价格还要再打个折。因此算下来，伊朗海军连买船带改装，估计也就花了小几千万美元，可能还没有美军的一架超级大黄蜂贵。据媒体报道称，马克兰号的改装工作是在伊朗的阿巴斯港进行的。改装工作并不算复杂，只用了2年左右的时间，于2021年1月正式服役。从外观上看，它的改装也很简单，只是在原有的甲板顶上铺设了一个能够容纳直升机起降的平台，并且增加了军用电子和雷达设备，据称可以进行多种信息的处理和收集。虽然该舰与美国远征机动基地舰相似，但它没有类似的多功能甲板，缺乏快速装卸大型货物的能力，因此在灵活性上要远逊于后者。关于这艘船的用途，伊朗媒体宣称，马克兰号同时具有情报收集和后勤补给功能。船上的大型直升机停机坪可以容纳7架直升机起降，再加上一系列的信号情报和数据处理设备，以及充足的油箱容量，足以在保证自身续航能力的同时，为舰队提供补给。比较有趣的是，伊朗海军称马克兰号可以连续航行近3年，而无需停泊靠岸，但这点其实有待商榷，毕竟它的载重量确实很大。理论上来说，全装满油，在海上跑个几年甚至几10年，问题都不大。但船上的水手又不能喝油，除非伊朗超人能够在船上啃3年的罐头，否则还是需要定期补给的。总的来说，这艘船为伊朗海军提供了在伊朗近海区域持续海上行动的能力。虽然它几乎没有防空能力，面对群雄并起的中东显得有些脆弱，但由于它可以充当特种作战母舰，进行一些不对称作战，例如发射快艇、运送或回收蛙人等，对波斯湾沿岸国家，例如沙特等国，算是一个可大可小的威胁。至于这个东西是否具备远洋作战能力，只能说远洋是没问题的，至于作战，大家最好不要对它抱有什么期待。2021年的时候，伊朗海军曾派遣马克兰号和萨汉德号护卫舰前往委内瑞拉，据说是为了将一些军用物资运输到委内瑞拉。虽然伊朗内部将这次行动称为反抗美国的又一大胜利，但2艘小船横渡大西洋，主要还是象征意义大一些。目前，伊朗还在计划改装2艘类似的油轮，统称马克兰级，分别叫做胡泽斯坦号和库尔德斯坦号，预计于2025年服役。但这种船显然无法满足伊朗海军的需要，尤其是它不能发射无人机和导弹的问题，更是令伊朗军方感到痛心疾首。于是，在2021年的时候，伊朗人同期还做出来了沙希德·鲁达基号，这艘船也是用民船改装的，只不过它并不属于伊朗海军，而是属于伊朗的革命卫队。伊朗革命卫队海军负责波斯湾西半部，而伊朗海军负责东半部、印度洋和其他地区。根据《简氏防务周刊》的说法，沙希德·鲁达基号的前身可能是一艘1992年下水的意大利货船。由于一般货轮也就是25年的寿命，跟风华正茂的马克兰号相比，已经是一只脚踏进报废边缘了。
伊朗官方称，这艘沙希德鲁达基号的排水量为12000吨，长150米，舰宽22米。相比起马克兰级，虽然小了不少，但胜在功能齐全。沙希德鲁达基号不但可以在甲板上携带直升机，还能发射导弹。该舰配备有 3D 相控阵雷达、反舰导弹和电子战系统。这艘船和另一艘吨位更大的沙希德马哈达维号类似，既可以作为小型舰艇的母舰，也可以用作无人机的发射平台，或者用来运载迪斯富勒弹道导弹。迪斯富勒是伊朗研制的中程弹道导弹，2019年的时候在媒体上公开亮相，据称其射程超过1000公里，携带1000磅级的弹头，最高速度可以达到7马赫。假如宣传的参数属实的话，算是伊朗导弹库中比较先进的武器了。关于这2艘改装船，还有一个小插曲，那就是许多媒体和专家声称，伊朗的这2艘改装船是21世纪的 Q 船，但这其实是不对的。虽然在形式上有些类似，但如果伊朗人真的把它当作 Q 船使用，恐怕会死得很惨。这是为什么呢？所谓的 Q 船，有的朋友可能会很熟悉，这是1战期间英国发明的一种伪装舰。当时的英国被德国的无限制潜艇战折腾得不轻，但当时连深水炸弹还都没有发明。英国人对这群水下小人毫无办法，气急败坏之下设计了一种特殊的伪装舰，也就是我们说的 Q 船或者 Q 舰。从外表上看，它们很像是没有武装的货船，利用这种特性，它们在公海上大摇大摆地晃荡，引诱 U 艇前来攻击，但实际上这些 Q 船都携带了武器，一旦 U 艇上浮攻击 Q 船就会卸下伪装，用隐藏的火炮射击上浮的潜艇。这种战术不但听上去有点缺德，实际应用起来也不怎么靠谱。1战中大概有上百艘各种类型的商船被改装成了幼儿船，但是一共只击沉了10来艘 U 艇，并不算一个划算的买卖。看到这里，大家就不难发现，即使是在探测设备不发达的1战时期，想要用伪装船去实现某些战术目标也是很困难的，更别说要瞒过各种先进传感器了。以沙希德马赫达维号为例，虽然它整体上保持了民船的外形，但它被伊朗人漆成了军舰常用的海军灰配色，而且导弹发射枪就放在甲板上，民间水手可能会认错，但是军方的卫星和侦察机肯定是不会搞错的。实际上，这2艘船最大的作用，大概率是摸到波斯湾内，以一个比较刁钻的角度，用导弹攻击沙特的重要城市，完成一些陆基弹道导弹做不到的事情，算是一个超级丐帮的导弹驱逐舰或者武库舰。一些资料指出，这艘船的采购成本可能不到2000万美元，少说可以容纳几十枚导弹。虽然这艘船可能是一次性的，但就算只打一次，考虑到它极低的成本，也不算是亏本买卖。最后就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伊朗最新的这个沙希德巴盖里号，和它的前辈们类似。沙希德巴盖里号的前身是韩国的一艘集装箱货轮船。2023年1月，沙希德巴盖里号首次被发现，引起了不小的轰动。它的斜角飞行甲板不但是它最显著的特征，更是让它和它的前辈们相比，更像是一个正经的现代航母。这艘船的照片刚一出现，就在小范围内引起了讨论。但伊朗的军事问题向来比较神秘，这艘船的出现也没什么热度。而真正让它出名的，其实是一个乌龙事件。2024年12月，有人在美国新泽西州上空观察到一些大型无人机在夜空中漫无目的的飞行。此后不久，当地的许多居民都观察到了类似的景象。作为 UFO 大国，美国人理论上来说应该已经对这种东西免疫了，但是由于种种原因，这些无人机还是引发了轰动效应。虽然在绝大多数时候，这些飞行器都是正常的民用航空器，以及事件发酵以后，一些热心的无人机爱好者为了搜寻这些所谓的不明无人机而放飞的无人机，但总有那么几个人特别愿意就这个问题进行炒作。其中最出名的就是国会议员杰夫·萨德鲁，他宣称他从美国高层处收到消息，伊朗的无人机母舰，也就是沙迪德巴盖里号，正在美国新泽西州附近海域航行。这些搅得全美不得安宁的无人机，就是伊朗人放飞的。相信杰夫·范德鲁这番说辞的美国人具体有多少，我们不好统计。但可以肯定的是，伊朗人至少在这件事上真的很无辜。不要说这艘沙迪德巴盖里号，在他发表这番讲话的同一天，还在伊朗附近试航。就算是伊朗人真的有这个贼心，他也没这个贼胆。就算他有这个贼胆，他也不可能把船开到新泽西州边上。如果他们真的做到了，那我只能说新泽西干啥事都合法。好了，看完这个小插曲，我们再来瞧瞧沙迪德巴盖里号的细节。沙迪德巴盖里号同样是为伊朗革命卫队建造，或者说改装的，基于集装箱船佩拉0号改装而来，全长240米，跑道长度180米，内部有8个机库、3个燃料站，可以搭载无人机、直升机和小艇。虽然一些人称这是伊朗的第一艘航空母舰，并把它和2战时期的一些改装航母做比较，
但明眼人都能看出，这玩意儿就算是拿到2战，也属于半身不遂，都不配跟某些风韵犹存的训练航母一桌。我们看看它的具体结构就知道了。从俯视图的角度来看，这艘船看上去确实挺像一个正经航母，但换个角度，大家就会看到，原本应该是飞行甲板的位置并不是全通的，被货轮原本的巨大舰桥给挡住了。大家都知道，一般来说，如果采用斜角甲板设计，航母中心线的主飞行甲板需要担负飞机的回收任务，舰载机在降落时需要从航母的尾部进行。一方面是这样，飞机和航母之间相对速度比较小，降落更容易；另一方面则是主甲板比较长，不容易出意外。而从正面或者斜角甲板进近，则是匪夷所思的事情。对于伊朗的沙迪德巴盖里号来说，如果是有人飞机，飞行员大概宁可掉海里，也不愿意在这艘航母类似物上面降落，毕竟掉海里有飘起来的可能。而如果他一个没控制住，直接撞在剑桥的位置，恐怕就不是青一块紫一块，而是东一块西一块，焦一块糊一块了。就目前的视频和图片来看，这艘船只能当一个无人机航母来用。目前已经观测到的舰载机包括 JS313、摩哈杰尔6察打一体无人机、舰载型的阿巴比热3无人机，以及几架常见的直升机，例如米17等。其中比较有意思的是 JS313， 这是缩水版的伊朗5代机，不论真实性能如何，至少外形看上去挺吓人的。尽管沙迪德巴盖里号对美国海军或者沙特等国来说并不构成什么威胁，但除了象征价值以外，这艘船多少还是有些实用价值的。最典型的应用就是用来封锁以色列航域。作为一艘可以放飞无人机的迷你航母，实现搜索、侦察、打击、评估全套流程，搞巡逻、打小艇，当一个海警船来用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只不过，可千万不要想不开去打以色列或者美国军舰，不然就是反舰导弹吃到饱了。看这艘船的样子，能挨一发鱼叉不沉，都算是韩国造船质量过硬。总的来说，作为一艘无人机航母，虽然沙迪德巴盖里号本身的武装比较贫弱，尤其是防空能力方面基本为零，但对于一些低烈度的战斗，例如袭击商船搞破交战，还算是好用的。之前胡塞武装使用直升机突击队在红海劫持商船，伊朗也可能利用这艘船配合其他前沿基地舰，利用无人机和直升机在远距离上发动类似的攻击。